确定这不是陀螺？先看视频。是不要慌，你这把手指头出来还太朋友圈。我的天，这哪里是壁挂洗衣机，这就是陀螺吧？这掉下来，万一砸到人怎么办？难道这壁挂洗衣机真的就是那定时炸弹吗？今天啊，我就直接自费卖4台测试一下，2节开箱，主打的就一个，真实。壁挂洗衣机啊，一般是装在马桶的上方或者是阳台上，使用时间长了，螺丝就有松动的风险，掉下来之后砸到啥都不好。所以哪家的安全技术更强呢？我们模拟螺丝松动的情况下，看看谁会防跌落，谁会变陀螺。这大鱼晃成这样还没停啊，掉到地上了还在转，妥妥的一个小陀螺，防跌落措施那是一点都没有。小天鹅和小鸡啊晃得也很激烈，小天鹅呢是没警报也没停止。小鸡呢是有警报，但是也没有停止啊。宣称的加速度传感器报警啊也没起到作用啊。海尔松动之后啊，立马报警就停止了，表现还是很不错的。我专门查询了小天鹅和小鸡的防跌落原理啊，是在机器内部放了加速度传感器，当检测到负载偏心过大时啊才会报警。但这里面有个 bug， 当低频率转动时啊，机器离墙了之后啊，它就检测不出来，还有可能啊在洗大件物品的时候，机器晃动过大导致误报警，这感觉真的不是很靠谱啊。海尔成厅的表现啊是很突出的。我查了一下，海尔几年前啊就提出了防跌落设计，并且它是真的在产品上做到了。机器只要松动3毫米，它背后的智能感应器啊，在检测到后啊，就会立马停止运行并报警。可能有人觉得啊，这也不过就是亡羊补牢。其实他们的设计啊，并不止于此。海尔针对膨胀螺栓和墙体之间的连接做了大量的研究，做了市场上独一份的平衡算法。在整个运行过程中啊，它都通过这个平衡算法感知和调节，一直会把离心力控制在可靠的安全值内，不会让螺丝疲劳松动，防患于未然，嘎嘎安全。其实前面说的松动警报，只不过是极小概率下的双保险。测试完安全，我们再看看功能上的差异。大鱼、小鸡、海尔这3款都是洗烘一体的，而小天鹅呢，目前是没有带烘干功能的产品，洗完之后啊，还得自己去晾，会比较麻烦。健康除菌这方面呢，这4款都能做到深度除菌，但海尔这款啊，还附加了蒸汽除菌技术和毛屑自动过滤收集技术，使用体验那是更好。最后啊，我们再看看能效贴，海尔是这几个里面唯一的1级能效，其他的这几款啊都是2级的。通过这次测试啊，也让我对壁挂洗衣机有了新的认知，看来啊还是得选大牌的，毕竟安全的问题啊可马虎不得，选海尔嘎嘎放心。